这是醒酒汤，给林素喝了，第二天起来能舒服点啊。嗯，哎，萌萌，你等等，这该做的不该做的都做了吧？啊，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们什么都没来得及，怎么没来得及？哎呦，妈妈又不是老古董，你们结婚前几年呀，还是做好措施，可不想早早抱孙子啊。哎呀，妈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我说的不好意思啊，你自己拿着。 注意安全啊！今晚就该中偶遇，心中的一套。哎，老爷那边，你快点踩，用点力气。不是在踩着呢吗？也别着急啊。哎呀，这女婿身材真好，我要是年轻个20岁呀，我也嫁给他。这种妈给你熬的那个醒酒汤，你记得喝。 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不是，那个是我妈硬塞给我的，你别过来！这臭小子，这臭小子在干啥呢？哎呀，老林，你干什么？人家小两口正亲热呢，你别扫兴。这都亲眼看着朱耀孔自家白菜了，我还能忍呢？你别动，你连人全都不能动！不行，我要单打灯泡，晃死他们！